目的地是北京，从深圳过去，然后参加的是小鹏莫纳 M03的发布会，第一次尝试一下这个叫出差流水账，就流水一点呗，随意一点是吧？我带的东西呢有 iPad mini， 这是用来在等飞机啊什么的，坐车什么时候用的。这个折叠手机用来拍照，这个卖这个 V3 很薄很轻，但是拍照还不错。然后这小拇指前两天被受伤了，然后带了一个笔记本 MacBook 15寸的 Air。这是我工作用的东西，然后这是雷朋眼镜，就是我现在正在拍摄的这个眼镜。然后还带了一个 Steam Deck 用来玩黑悟空神话，黑神话悟空啊，我还没打完呢。然后带了一点小衣服，去北京的话，那边18度，现在我看着比这个深圳要凉多了。然后这是我的国家地理的小书包，哎，当时特价买的，96块钱，用到现在。现在我在加油站，是因为刚才出门之前我没想拍这个视频，但我现在想拍了，然后刚才那个肚子突然有点坏了，然后我就来这个加油站上个厕所，上完厕所我现在就继续去机场。飞博通啊，这个东西什么意思呢？就代客泊车，具体的界面我不给你们展示了哈。就是说什么意思呢？正常如果我把车开到机场去，那机场的停车费应该是很贵的，对吧？那代客泊车不是，那这个飞博通它有一个代客泊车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我把车停到机场去，然后呢，他去叫一个人把我的车开到附近的比较便宜的停车场。可能是稍微远一些，然后呢，等我快回来的时候，我给他航班号了，他过来把车开过来接我，你懂我意思吗？这样的可以稍微便宜点。然后他还可以帮我洗车什么的，你看，顺便如果洗个车就加50块钱，如果顺便帮我加油的话，但我这车不需要加油，就是给点钱。然后总共的费用的话，如果你不洗车不加油的话，就是60块钱，给他是帮你开车的钱。然后如果停车的话，一天是35块钱。听一下歌吧。这个新车这儿有一个盲区检测的摄像头。看我的新的方向盘，我的皮卡丘。看看喽，你看我这手啊，昨天那个受伤了，然后用液体创可贴给它糊住了，效果还不错。飞博通需要把车停在这个 P2 停车场，我第一次来，随便一个车位就可以吗？飞博通的金车司机，我需要给您车钥匙吗？还是车钥匙卡片？来，人呢？哎，晚上我落地之前您就开过来了是吗？就是你落地以后，航班降落会有司机接单联系你。可以了。行。另外一个飞博通的人啊，发条微博嘛，等一下给你们更新。这样可以省一些钱，帮我把语句整理通顺。我是麦当劳会员。看这个，这是他那个衣服和接车密码，然后这个是已经停好车了，有监控，有保安。这个是易安检，你看他们还在排队，我们已经结束了。而且这易安检不用开包，就是一个手机一个钱包拿出来就行了，全都是3D 扫描。现在是9点59，我提前了1个半小时到机场，我靠！这边是吗？
的东西啊，他从这边送的，我以为是从这头送的。小鹏是吧？这次要去的发布会是小鹏莫纳03嘛。然后我先住酒店，晚一点再去发布会。还不错，这边这个酒店呢，它这个玻璃很特别，是弯的，然后它的房间呢也比较大，我还挺满意的。我的梦想就是天天住5星级酒店，然后打黑悟空，天天打黑悟空。我的好兄弟说要来接我去发布会，他是曾一鸣，就是《我是歌手》里面的那个曾一鸣，不错吧？看他会开什么车过来。我看见你的眼说再见。我靠，这么豪华的吗？这么豪华的吗？不敢。我刚才打那个，我靠，我打成悟空了，我靠。还有水，我这按钮忒多了。哦，这后面这是个屏幕吗？这个？对。哇，它这个开车窗会自动把帘收起来。嗯，那个后视镜是你自己改的，还是它原来就这样的？你这个 CarPlay 也太大了吧！这我见过最大的 CarPlay。没带线吧？后面这个是啥呀？打开之后，我靠，这是个桌子。哇塞！我能翻开，我靠！这能放个手机，这个皮真的是摸起来就像那个苹果的，就像苹果的那个卡包一样。尴尬了，怎么开门啊？哦，我靠，好尊贵啊！哇哦，我靠，你看那个地方，我靠，第一次见着真的莫纳，挺好看的，黑的好看，黑的很好看，黑的酷。真的，这个10几万，这个内饰，这个天窗，啊 A1 区在哪儿？谢谢。哦呦 ，sorry。A1 区，他今天会来吗？看，哎，如果东西好的话，就送给粉丝了。正在拍，这是什么？我来看一下。哦，小徽章。哇哦！我这个很有意思啊，就是10年出了9辆车，是吧？这是纸巾，这是什么？手机风扇，小风扇。这是巧克力吗？这是小包，一瓶水，得奖吧。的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结束了，下班了。这个矿泉水吧？对，矿泉水。谢谢。我觉得这个车头真的是无敌了，超级漂亮。这后备箱是一个掀背的后备箱，我靠，我好喜欢这个掀背后备箱。这里面所有的颜色里面，我最喜欢那个黑色，真的是像黑武士一样，很漂亮。哇，这个待遇太高端了。我以前坐过最高端的车，商务车是 GL8，今天刷新天花板了。我靠！我去，这个这么长，这个灯还有氛围灯，这个地方太细节了。摁一下这儿会弹出来一个水杯架，我靠！然后这儿弹出来，摁一下是可以把手机拿出来，用完了再塞回去。我靠，这个音箱我感觉也挺猛的。这个是零重力座椅，是吗？不是。埃尔法的座椅，它除了调节那个零重力之外，还会调灯光，还会调空调。你要是会了就还会调按摩。对，还可以记录自己的记忆。对，它是4个东西放在一起来调节这个模式的。拜。休息啊。嗯。下次见了。下次见。
我靠，这个门。下班了，今天。